走右边。小姐，右边这路邪门啊！这穷乡僻壤的，哪来这么平整的灰石板？停！硬中带刃，连点灰渣都抠不下来，这绝非普通石料。这是什么神仙法术？水泥路呗，没见过吧？知府陈大人嫌烂泥脏鞋，带着咱们烧出来的。进城别乱吐痰，抓到罚款10文，或者去清3天公厕。还有马车靠右，那白线不能压。水泥公厕，哈哈哈，外地来的吧？进城跟紧点儿，别被吓住了。进了瓜州，先学规矩。瓜州市政与卫生管理条例。马车50文，收据拿好。进城先过那边的消毒通道，把鞋底踩干净。咱们陈大人有洁癖，见不得外头带泥带菌进来。这瓜州遭逢水患，3年前还是死城，如今城墙高大坚固，连进出城门的盘查都滴水不漏。小姐，这瓜州守军的军容竟比京城念军的还要齐整。陈知州，你难不成是在意图谋反？妖物！天上有妖物！小姑娘叫什么叫？那是热气球。我们瓜州气象观测队在看风向和水文呢，没见过啊？飘在天上的球，自己造的。图纸是知府陈大人画的。大人说站得高才看得远，有了这玩意儿，周边300里哪里有敌人？啊不，哪里有积水，看得一清二楚。水泥路、路灯，家家户户的琉璃，能在天上探查敌情的热气球，这些都是陈之烧弄出来的。小姐，当年陆丞相将他贬节，说他是个只会清谈的狂徒啊。狂徒？朕看他分明是个枭雄，把瓜州打造成这般铁桶一般的独立王国，必须查清他的底细。京城来的也排队，大人说了，在瓜州，皇帝来了得先洗手排队。放肆！你可指我家小……说了多少遍，进门把脚底下的泥刮干净。一帮泥腿子，不打不长记性。小小，你也穿越了？干嘛？休想对我家小姐无礼！小丫头，吃糖，大人的事儿，小孩少擦嘴。好甜，小姐，这糖真好吃。陈大人，你说什么穿越？陈大人，你说什么穿越？知府大人，您总算醒了。陆丞相那个老登，就因为跟他政见不合，原主被贬到这破地方，路上感染瘟疫，居然就这么挂了。老子刚穿越就接这么个烂摊子。哎呦，我的祖宗哎！您可小点声，诋毁朝中阁老可是重罪，万万不可乱说。大人，瓜州遭了大水，多地田地被淹，百姓流离失所，不少地方还闹了10亿。写个屁的遗书！我陈之云既然接管了这里，就绝不会死在这连下水道都没有的垃圾场里。洪水本身不足惧，真正害人的是遍地淤泥与石溢。即刻明中传告，城中尚有气力的百姓全部到衙署门前集合。大人，流民要是饿极了暴动怎么办？暴动饿的只剩一口气了，拿什么暴动？没有饭就干活换饭，没有规矩老子就立规矩。本官要让这死城重获新生。第一步，先把这些恶心人的烂泥给我铲了，还不快滚去敲钟！是，下官这就去滚，这就去敲。大水毁了家，烂泥和瘟疫正在要你们的命，老子这里不养闲人。从今天起，干活的人有粥吃。有白粥，青天大老，滚开滚开！死泥腿子别挡道，这锅白粥我们王老爷家包了。大人，这是城东王财主家的人，惹不起啊！妈的，一群刁民，吃得膘肥体壮，敢占老子给灾民的便宜，找死！大人，您干什么？那是救命的粮啊！造孽呀！猪狗不如的东西，家里囤着粮还来抢，也配喝白粥？喝不喝？不喝就给老子滚！俺吃，只要能活命，吃沙子俺也干。老赵，你看好了，这掺了沙的粥只给真正快饿死的灾民吃，嫌硌牙的，就是还不够饿。下官明白了，大人此计虽然毒辣，
但真是绝妙啊！热的，是热的凉，俺们能活了。大人，您这招掺沙逼退复活真绝了，可这粥人吃了真不会坏肚子吗？哼，不吃沙子明天就得饿死，坏肚子算个屁！都吃饱了吗？吃饱了就给老子站起来！这天下没有白吃的饭！一群贱皮子，拿了老子的粮就得给老子卖命！这他妈是城市还是祸风池？大人，这烂泥沤了半个多月，奇臭无比且藏着瘴气啊！历次水灾，这淤泥都是等老天爷出太阳晒干了再慢慢产。晒干？等它晒干，满城的人全得死绝！看到这条街了吗？这就是要你们命的阎王！现在，拿上工具，把这些烂泥全给我清出去！老子的粮不是白吃的！你们这群泥腿子，领了粥的有一个算一个！拿上铁锹跟我走！谁敢偷懒，老子扒了他的皮！大人，这烂泥沤了半个月，底下人踩进去，半天就得发热症啊！废话，到处是细菌，能不生病吗？哼！现在，全给老子滚下去清淤！大人，这泥里沤过死人死老鼠啊，踩进去脚都要烂的，染上瘟疫还是个死啊！不敢下。好，都不下是吧？大人，使不得啊，使不得！滚！老子现在只想活命，想活命的就给老子滚下来干活，把这狗屁的烂泥全清空。谁再敢磨蹭，老子打断他的腿丢出城去！大人都不怕死，俺们烂命一条怕个球！干！干！清除这烂泥！疯了！大人疯了，全城的人都跟着疯了。可这死城好像活过来了。完了，老天爷要绝咱们瓜州啊！嚎什么丧？烂泥不是刚清完吗？大人，您看北边那座后山啊，连年砍伐加上前阵子大水，山上连根草都没了。这暴雨一砸，必然引发泥龙翻身，到时泥沙俱下，咱们刚清好的街道，连同这半个城全得被活埋。龙王爷发怒了，没活路了。按我画的形状挖，挖成半圆形的坑，外高内低，坑和坑之间像鱼鳞一样错开。挖出来的土在坑下沿垒成一道半月形的小冷。大人，这眼看泥龙就要冲下来了，咱们不在山下垒沙袋，跑山上挖坑干啥？要种菜啊！种你个头！在山底垒沙袋，泥石流冲下来，连你们带沙袋一起埋。别废话，你们这群泥腿子，谁挖得慢，明天别想喝粥。这排列的方位错综复杂，隐合奇门遁甲之术。大人，下官懂了，您这是在山上布下了传说中的天罡锁龙大阵啊！您是要用这上古阵法镇压住这后山的泥水恶龙，护得一方水土啊！锁你大爷的龙！这叫鱼鳞坑，是用来保持水土的水利工程。是大人的神阵叫鱼鳞坑，取拔下龙鳞，降服水龙之意，妙啊！大人简直是神仙下凡。我他妈上哪儿去跟一群古人解释水文物理和势能缓冲？随便你怎么想吧。水龙冲下来了，完了！水被截住了，这神阵把龙王爷给困住了。活神仙，师傅大人是活菩萨降世，救了咱们瓜州啊！9年义务教育任重利远啊！磕什么头？雨停了，赶紧去给我把坑里的淤泥清一清！谁敢偷懒，老子扒了他的皮！你差点就上钩！大人，后山保住了，可这主河道决堤了呀！快让大伙去我土垒堤坝呀！垒堤坝，水往低处流，你把堤坝垒得比天还高，早晚有一天也会被冲垮。赌不如输，大禹治水都懂的道理，你们这群泥腿子不懂。去，把那些毛竹全给我砍了，编成1丈长半丈宽的巨型竹笼。大人，
水这么大，丢竹子下去连个水花都压不住，全得被冲跑啊！你脑子里装的是水吗？谁让你空着扔下去了？去滩头上搬石头，搬最大的鹅卵石，把这些竹笼全给我装满。听我号令，把竹笼往江心的浅滩上推，头要尖，尾要宽，给我堆出一个三角形的坝来。大人，江心水流最急，人站都站不稳，怎么堆得成啊？竹有韧性，石有重量，网眼的结构能让水流穿过，化解冲击力，这叫透水技法处置。全给我推，谁退后半步，按管仲军法的标罪。江水被劈开了，龙王爷低头了，咱们活下来了。大人，这形状尖头宽尾，犹如巨鲸张口，这一定又是您布下的上古阵法，镇水神兽，对不对？神你个头！这叫分水鱼眉，利用流体力学4路分水，内江灌溉，外江行洪。老赵，给老子记住了，从今天起，这瓜州再无水患。大灾之后必有大疫，这满地死肉臭水，全是发瘟的邪毒。大灾之后必有大疫，这满地死肉臭水，全是发瘟的邪毒。老赵，让人停下火，拿筐把岸边的死贝壳收回来。大人，这破贝壳不能吃，不能烧，捡它干嘛？现在缺的是治瘟疫的药啊！你懂个屁！等你们那破药熬好，人早死光了。这就是最猛的退烧药，快去捡！看清了，黄泥搭圆锥，底下留风口，一层柴一进贝壳，交错铺。大人，我们祖辈只烧过炭和砖，这破壳能烧出啥？少废话，多干活，火必须猛，烧不透全是废渣。大壮，带人去拉风箱，往死里吹。今天烧不透，全别吃饭。大人，这还是石头啊，一碰就碎，盖房都嫌软，能防瘟疫。睁大眼看好，什么叫化腐朽为神奇？拿水来。石头把水烧开了，石头吐烟了，变白粉了。点石成粉，大人会仙法，这是炼丹神术。神个屁，这叫化学反应，碱能杀邪毒，懂吗？不懂，但大人神威。装袋，全城撒。神仙粉，瘟神被杀死了，瓜州有救了。老子费劲杀邪毒，你们还敢喝井水？水早被死尸大粪泡透了，这是尸水。大人息怒，河水全是泥沙，井水没沙子啊！不喝井水，全城得活活渴死。来人，把全城的井封了，谁敢偷喝，按死罪斩。大人，封了井，我们喝啥呀？哼，没清水，老子给你们造。工匠集合，带砖石毛竹去高地。大壮，带人去烧木炭，越多越好。此处建5级台地，最高处是1号池，引河水沉沙，池壁开缺口，水满自动流进2号池。大人，这水池下关陡，可往2号池铺石头沙子干嘛？底铺大石子透水，再铺碎瓦绿枯枝、粗沙绿烂泥，最关键这层把碎木炭铺厚点，顶上盖细白沙，中间用抹布隔开。使不得！您说要净水，怎么往池里扔黑炭烂泥？水流进去，不成了黑泥汤吗？是啊，用泥洗水，越洗越脏啊！活性炭媳妇，跟你们解释不通，立刻放水！完了，水被黑炭吃了。神迹！黑炭化浊水，大人借了龙王的净水瓶啊！3号池吃水，4号池备用，5号池洗衣，用毛竹做管子，把水引进城。从今往后，只准喝老子造的自来水。大人，我又做错啥了？薅完大粪直接喝水，老子费劲建过滤池，是让你把粪水喝进肚子的。大人息怒，乡下人命贱，
吃点泥不当事。放屁！病从口入，全程听好，立死规矩。第一，饭前便后用草木灰洗手。第二，生水必须烧开再喝。写进告示，谁敢违抗，罚扫茅房1个月。不喝热水，老子打断他的腿。是，下官这就去安排告示。大人，下雨走土路就这样，等出太阳晒干就好了。晒干？晒干是扬尘，下雨是烂泥，老子一天都忍不了。铺路，铺路得用青石板，咱们衙门没钱买石头啊。买不起，老子自己造。叫大壮找粘土和碎砖，带上石灰，去建窑。大人，烧了3天，就出这堆灰，风一吹就散，怎么铺路？这叫水泥，拿水来，加沙子和石石，搅匀。大人，您先接上泥多，费这么大劲儿，就为了造一滩更丑的烂泥。倒进去，刮平，明天见分晓。大人，下官说了吧，干了还是泥，下场雨又成泥汤了。大壮，拿大锤往死里砸这块泥。大人，一锤下去就碎成渣了，弄脏您衣服咋办？让你砸就砸，废什么话？砸不碎，赏你10斤肉。好嘞。哎呦，这哪是泥，这比铁王八还硬。点泥成石，水火不阴，大人会仙术。把大水冲卡的碎砖灰瓦全找来，垫在底下当路基。倒匀，坑坑洼洼的，下雨积水，老子把你按坑里洗头。刮平，像镜子一样平。走。不沾泥了，我活了半辈子，下雨天出门没踩一脚泥，这路比我家炕头还平。神路，有此神路，瓜州万代不衰。哭什么丧？全听好，以后谁敢在这路上吐痰拉屎，老子让他扫大街扫到死。大人，老城区地势低，水排不出去，下雨必淹。放屁！主街修好了，这背街就当圈，一脚下去全是粪水，这叫成。水往低处流，地上排不动，老子就在地下挖网。把大壮叫来。明渠太慢，我要在瓜州地下挖一条暗河，用水泥浇成水缸粗的圆管，埋进地下，连通全城。大人，河全埋地底下，那不成阴曹地府了？少废话！每隔30步留一个检修井，盖上铁锡子漏水。使不得，大人，神仙一样的水泥全埋泥里，谁能看见？当官要政绩，您修个排放高楼，上头视察能看见，全埋地下，这不是白费钱财吗？政绩，老子要的是百姓不生病，老子的鞋不沾脏东西，给我记住！城市的良心不在地上的高楼，而是在地下的臭水沟，懂不懂？滚去挖坑！功在当代，利在千秋。没水坑，真的一滴都没积下，水全被地底下的铁嘴喝光了。龙王爷显灵了！显个屁的灵！老赵，去查下一条街，谁负责的地段敢堵一片菜叶，老子把他塞进下水道里喷管子。是，属下立刻去。大人，挖出死人了，泥底下还有。老子早下过死命令，此事必须用石灰烧了埋掉。
淤泥里哪来的死人？想让全城再发瘟疫吗？大人，不是没处理的淹死鬼，也没染病，那是怎么死的？王老弟，是我街对面的老王啊！观音土，大人，官府的粥只够壮劳力吊命，城里没粮了，老弱病残吃不上饭，活活饿死，最后全靠吃白土撑破了肠子啊！大人，下水道还接着埋吗？埋个屁！全城停工！路修的再平，填不饱肚子；水滤的再清，当不了饭吃。没粮，这座城修的再好，也是个干净的坟场。大人，咱们这群泥腿子不铺路了，去哪儿啊？拿上锄头，跟老子出城！开荒种地，老子就不信这天府之国的地能把咱们活活饿死！干翻这片荒地，把粮食给我种出来！呸！破地连个野菜都不长，尽长毒根。大壮，拿去烧了！住手！谁敢碰掉一根须子，老子剁了他的手！大人，这毒根猪都不吃啊！猪不吃，老天爷饿不死瞎家眷！哈哈哈哈！这是红薯，是咱们的救命粮。吃，甜，像糖一样甜，咽下去肚子发暖，真顶饿呀！大人，这真能当饭吃？这叫红薯，不挑地，不用水，埋进土里就能活。有它在，谁也不用去吃那要命的观音土。哎呦，大人，这神仙粮怎么把藤全搅碎了？连个种子都没，拿啥种啊？大人，种庄稼得有种子，您埋这破叶子，要是能长出粮，下官把这地里的土全吃了。吃你的土去！这叫掺插，无性繁殖。睁大狗眼看清楚，斜着插，露两片叶子，全城的人都给老子照着做，把后山和荒地全给我插满。谁敢少插一根，或者方向插反，老子打断他的腿！干活！完了，全城跟着大人一起疯了，把树叶当命根子，这要是结不出粮，瓜州就真成死城了。哭丧呢？眼泪能浇地吗？大人，天不下雨，大家都用手挑水，根本来不及，红薯要旱死了。挑水，几千亩地用手挑，一群蠢猪！挖渠，引河水进来。大人，河水比地还低，水上不来啊！水不上来，你不会逼他上来。搬石头，挖黄泥，给我把河堵了。大人，河全堵死，大会冲塌的。谁让你全堵死？气齐腰高，顶上必须平，这叫平梁分水。底下的水拦住，水位自然排高。多出来的水漫过坝顶，正好流进水渠。别废话，干活！活了，庄稼活了。老子种的地，天王老子也收不走。大人，水有了，可荒地太多，城里人手全用上了，根本种不完。缺人，全天下到处是饿肚子的流民。去拿笔墨写告示，外乡人来瓜州开荒，种出来的地全归他自己，免税3年。大人，天下土地全归朝廷，您把官地白分给流民，这是杀头死罪啊！
在瓜州，老子就是规矩，谁敢拦我，先问我的刀。给我血！别急，排队洗手。大人，城里塞不下了，今天又涌进1万人，全冲着分地来的。100万，昨天才10万，你们抢钱啊！城里多出几万张嘴，红薯还得2个月才熟。现在全指望我的米吊命，100文嫌贵，明天200文，买不起就滚去死！大人，闯祸了，人太多，粮商联手把米价涨了10倍，百姓连树皮都啃光了，眼看要造反。造反？老子还没死！求大人派兵抢粮行吧，不然全得饿死啊！抢！老子是知府，不是土匪。嫌长得慢是吧？老子给他们添把火，去包下醉仙阁。我要请这帮鸡血鬼吃饭。王老板，发大财啊！大人开明，只要官府不管粮价，银子咱们对半分，您就是活财神。痛快，有钱一起赚，喝。狗官，活阎王，勾结奸商喝咱们的血！别砸，大人救过咱们的命，他定有苦衷啊！有个屁苦衷！他吃肉，咱们吃土，他就是个大贪官。大人，您的好名声全毁了，天天被骂名，请奸商吃喝，您图啥呀？图什么？图要他们的命。老赵，立刻贴官府告示，奸商卖100文是吧？官府出150文，有多少，老子收多少。150文，大人，衙门没钱啊！您真疯了！闭嘴，去贴。灾年闹饥荒，流民们满地找白土吃，陈知州却天天包下酒楼，请奸商喝酒。相爷，不仅如此，他还发了官府告示，用翻倍价钱收粮。现在瓜州城内粮价涨了10倍，荒唐，简直是自己找死！我正愁抓不到他的把柄，明日早朝，我要让他永不翻身。陛下，陈知州勾结奸商，哄抬粮价，逼死百姓，恳请陛下下旨，斩除此贼。水灾刚过，就敢祸害百姓！来人，传御前特使觐见。你带一队精锐，拿朕的密旨，换上便装，秘密潜入瓜州。臣遵旨。给朕查实罪证，不必押解进京，直接就地砍了他的脑袋。陈大人，城外泥腿子快饿绝了，树皮都吃光了，咱们手里的粮食该拿出去卖了吧？大人，您这是干什么？卖，现在卖太亏了，火候不够大。老赵，滚进来！去换告示，告诉全城，官府收粮价钱翻倍，200文1斗。大人，200文，咱们衙门库房早就空了，您拿什么付钱啊？让你写你就写，不写我现在就劈死你！滚去贴告示。老伯，城里粮价上天，知府不管你们死活。知府带头的150文收粮，咱们连土都吃不起了。狗官，勾结奸商喝血，我这就进城告状。闭嘴！不许骂知府大人。他逼你们吃树皮，你还护他？没大人，我们早烂在泥里了。他有苦衷，饿死也绝不骂他。饿死都不反，
这陈之和灌了什么迷药？本官倒要看看他卖的什么药。陈大人，外面死人了，咱们手里的粮该卖了吧？卖，火候不够。王老板，你先回，去告诉其他粮商，官府收粮价再涨200文。大人真是财神爷，我这就去抢粮。大人，200文，衙门库房连一个铜板都没了，您拿什么付账啊？付账？我何时说过要给钱？啊！去贴告示，不贴我现在劈了你！空手套白狼，没钱敢下海口。陈知州，你到底要干什么？火候到了，老赵，换最终告示，提多少？300文1斗，派快马传遍各州府。300文，大人，这价高破天了，衙门1文钱都没，咱们拿什么买？哼，买？谁说我要买了？不买？那他抬高粮价干什么？快跑！瓜州粮价300文。老板，价钱高的邪门，会不会有诈？官府盖了大印的布告，能有假？去晚连汤都没了，把家底全拉过去。完了，全天下的粮全来了，起码100万担，拿不出钱，他们会把咱们活剥了的。开城门，放粮进城，时机到了。100万担粮食全运到了，官府何时结账？300文1斗，少一个铜板，我们绝不答应。各位老板，稍安勿躁。知府大人出城巡视去了，库房钥匙不在我手里，我做不了主啊。想赖账？我们把家底全压在瓜州了。今天太阳落山眼前，见不到现钱，我们就砸了你的政务厅。我。老天爷，这土疙瘩长得比海碗还要大。成了，大局已定。从今天起，瓜州再无饥荒。大人，1亩地足足产了4000斤。装车，全部拉回城里，让那群机械鬼睁大狗眼看看，什么叫老子的底气。开仓放粮，每人发10斤红薯，不要钱，白给。活命粮啊！大人是活菩萨降世。陈大人，您免费发这土疙瘩，那我们大老远运来的米怎么办？米，老子现在不需要了。白纸黑字，告示上写着300文收粮，官府敢当众反悔？哼，告示写了收粮，我写哪天结账了吗？我写用现钱结账了吗？你空手套白粮，想发国难财？现在全城百姓有红薯管饱，你们的粮留着自己吃吧。衙门1粒米也不收，带着粮滚出瓜州。大人，上百万市粮全拉到这里，运费已经耗尽我们的家底。您若是不收，粮全得烂在手里，我们倾家荡产啊！求大人给条活路。你们囤积居奇，想饿死全城百姓的时候，给过他们生路吗？我陈知州做事，向来留一线。第一，把粮价降回灾前10文钱1斗，开仓卖给城内百姓。10文，连一趟的运费都不够，我们还是血亏啊！亏我给你们补。第二，凡是在瓜州开店建厂的商贾，衙门免他3年商税。免3年商税。
用这点粮食差价换瓜州3年的免税特权，干不干？不干，带着你们的粮滚！干！我们全听大人的安排。干什么呢？这丑东西是谁？大人，这是大伙儿给您立的生祠，每天上香保佑您长命百岁。放屁！老子还没死，赶紧拆了！弄一地烂泥，全去给我扫大街！陛下，陈知州并未贪墨，他用计将天下粮商骗至瓜州，不费一兵一卒平抑粮价。此物名唤红薯，名产4000斤，乃是他亲手种出。4000斤，你敢欺君？臣亲眼所见，瓜州数万流民全靠此物活命，绝无虚言。不挑地，不费水，有此物，大武朝再无饥荒，天降祥瑞。陈知州此人简直是治世奇才。传旨，将此祥瑞切块，分发各州府，立刻示众。陛下圣明。户部拨专款，谁敢在此事上贪墨1文钱，斩立决。传令密卫，加派人手，继续盯着瓜州。朕倒要看看，这个陈知州还能折腾出什么花样。大人，周边州府的流民听说咱们发红薯，全涌进来了。城里人口暴涨3倍，粮食够吃，可10几万人全闲在街上，没有活干。闲汉成群聚在一起，必定生事，这要出大乱子的。闲着，人多就是咱们的本钱，这叫人口红利。红利？10几万张嘴，衙门拿不出钱养啊！谁说要衙门出钱？天下粮商现在全窝在瓜州。他们为了收粮，带足了100万两现银，现在粮卖不出去，银子全砸在手里，正急得发疯。去，把城东最大的空地腾出来，给我搭高台，挂红布，给城里所有商号发请帖。发请帖干嘛？开招商大会。各位老板，瓜州现在有10几万青壮力气，工钱全天下最低，官府还免你们3年商税，在这里建工坊全是纯利。陈大人，免税3年，这买卖确实诱人。大人，工钱低没用，瓜州4面环山，出城的土路全是真坑。商队运一趟货，瓷器碎一半，布匹全沾泥，马车还得颠散架，赚的钱全赔在路上了。李掌柜说的对，货运不出去，建工厂也是赔钱，我们不干。大人，这路确实难走，商人们不上套啊。哼，路难走，那就修路。修路？陈大人，出瓜州要劈开那座卧牛山，人力开山，没个10年20年根本打不通，还得砸进去上百万两白银，衙门连收粮的钱都拿不出，您拿什么修？大人，这路确实难走，商人们不上套啊，货运不出去，建工厂也是赔钱。20年，哼，我只要30天。30天内，我要在这群山之间铺出一条平如明镜的水泥大道，让你们的货车日行100里。哼，怎么可能？30天还要铺那种昂贵的水泥？大人，您在台上把牛皮吹破天了，衙门1文钱都没有，拿什么去雇人开山啊？谁说我要用衙门的钱？那您用谁的钱？要想富，先修路。这帮商人比我们更急，修路的钱我要让他们求着送给我。商人出钱给官府修路，天下哪有这等奇事？他们又不是傻子。今天我就让你见识一下什么叫股份制融资。这条大道预算白银100万两，官府不出1文钱，全靠在座各位掏腰包。大人别开玩笑了，商人重利，把银子扔进山里修路，我们图什么？图做善事吗？哈哈哈哈哈！图什么？图一本万利。这路官府占1半，剩下1半分为10万股，分摊给各位。起拍价100两一股，你就能成为这条路的东家。
路修好后，两头设卡收费，只要通过这路的外地商队，全要交过路费。而你们作为股东，不但自家商队免费走，每年还能按手里股份的多少分走过路费，独享10年，份额有限，先到先得。我出10万两，我买1000股。滚开！这大头必须留给京城。我出20万两，我出5万两，我买300股。300股，我买50股。陈大人，我们钱交了，但丑话说在前头，若是30天打不通卧牛山，修不成路，官府得双倍退钱。30天多1天，我连本带利赔给你们。字我签了。回去备好你们的货，等我消息。太硬了，这根本不是土山，全是一整块的花岗岩。大人，花岗岩太硬，铁锤凿子全折了。3天挖不到1尺，照这个速度，3年也劈不开这座山。停工！大人，不能停啊！停了怎么修路？我说停工！让人用血肉之躯去撞石头，那是蠢货！撤下所有人，去城外矿坑给我拉硝石和硫磺。大人，前10天买铁器治伤员，咱们筹来的修路银子已经花掉30%了。卧牛山还没动静，这可怎么填坑啊？陈大人，10天了，卧牛山连个皮都没蹭破，这根本就是个骗局。您欠在路修不成，把入股的银子退给我们。退钱！退钱！退钱！闹什么？30天期限到了吗？期限没到，可那是花岗岩大山，神仙下凡也搬不走。您拿什么修？想退钱可以，退钱者没收所有股份，以后这条路他1分钱也别想分。不退钱，难道眼睁睁看银子打水涛？明天正午，带上你们的眼睛去卧牛山脚下等着，我让你们看看这座山是怎么自己裂开。放进去，引线接好。大人，这黑粉面子真能炸开石头？装神弄鬼，一堆破陶块就想开山？救驾！9天神雷，大人招来了天雷呀！天雷，带上你们的钱，给我把路铺平。听见没？昨天那声巨响，知府大人抬手一挥，召来9天神雷，一座石山当场炸开。大人，是雷公下凡，咱们瓜城有神仙护入，再也不怕水患瘟疫了。大人，路基已经铺平，入股的钱还剩下1大半。这点钱算什么？看到这2面石壁了吗？光秃噜的石头怎么了？这条路通车后，天下商队都要从这里过。我要在石壁上刷红漆，写上你们商号的名字，这叫高速广告牌。谁买下位置，全天下的客商都能看见他的招牌。京城李记出5000两买最高那块壁，我出1万两。把收来的广告费全换成肉和白面，凡是参与修路的工匠，每天加2顿肉，路口设卡。外地商队过路收税，税钱全拿来给工匠发工钱。大人恩德，工匠们就算把命填进去，也给您把路修完。怎么挖出黑土块了？又脏又碎。这石头一碰一手黑，铺路肯定不行，全扔了吧。大人，山里挖出几车黑脏石，没法铺路，您看倒去哪儿？
这哪是脏石头，这是煤，无烟煤。煤？咱们烧饭有木柴，要这脏东西干嘛？木柴能有多高温度？能融化生铁吗？有了它，咱们就能造出吐火的巨兽。冶铁大人，铁器可是朝廷专营，私自炼铁那是谋反的大罪呀！谋反？城外10几万亩地，红薯要收，荒地要开，刁民连把铁锄头都没有，拿手去刨地吗？炼，必须炼！天塌下来，我顶着，叫全城最好的泥瓦匠来见我。这叫高炉，肚子大，耐高温，煤和铁矿石从顶上倒进去，铁水从底下流出来。大人，这么高的炉子，寻常青砖一烧就炸了。去河滩找石英砂，混着白粘土，给我烧耐火砖。砖头不够硬，你就别吃饭。停下！大人，怎么了？这块砖歪了半寸，接缝处的泥浆涂得高低不平。大人，半寸而已，外面糊上泥，根本看不出来，不耽误烧火。看不出来，炉内温度几千度，差半寸，受热不均，整个炉子就会炸开，到时候死的是你们。拆了这一层，全给我拆了重砌，全给我重砌！谁敢糊弄我，立刻滚出瓜州！大人，火烧了1天1夜，铁矿石就是不化。火色发暗红，温度不够，这叫烤石头，不叫炼铁。那再多加几车煤？哼，加煤没用，火靠风吹，没有风，煤烧成灰也是温火。去砍木板，缝牛皮。造个木箱，里面装上推拉活塞，2头留进气口，用牛皮做阀门。大人，打铁铺的风扇小，咱们拿手拉就行。您画的这个比床还大，怎么拉？这是双动活塞鼓风机，推也出风，拉也出风，一头接在高炉上，造出去。推！火变色了，铁矿石有融化的迹象了。别停，风不能断，给我接着拉。快人，下一批顶上，风不能停。大人，咱们2天没合眼，铁水马上就能全化开了，大家拼了命也给您炼出铁。大人，人力终有尽时啊，这么日夜不停，人会累死的。停工！大人，火一停，铁水就在炉子里凝死了，咱们的力气全白费了。力气？看看地上躺着的人。谁叫你们拿命去填炉子的？老子要的是铁，不是你们的命！全滚去睡觉！没我的命令，谁也不准碰这风箱！人力不够，就借天力，水往低处流。这现成的动能，不用是傻子。大人，您一夜没睡。拿去。照图去河边造一个带叶片的大水车。大人，这水车旁边画的木棍和轮子是什么？这叫曲柄连杆，把水车装在引水渠的急流处，用水冲转叶轮，叶轮带动连杆，连杆去拉鼓风机。用水去拉风扇，那运煤呢？水轮上加装皮带传动组，用麻绳绑上竹筐，靠着水力把煤炭自动运上炉顶。
借河里的水去干活。大人，您这是龙王爷教的仙法吧？少废话！今天日落前造不出水轮，你们全给我跳河里游10圈，滚去干活！大人，水车真的把风箱拉动了，不用人力，它自己会动。时辰到了，开底阀。陛下，大丰收！黄庄示众的红薯亩产接过4000斤，大武朝得救了。陈知州没有说谎，他真的给了朕一个没有饥荒的天下。陛下，陈知州在瓜州私造巨炉，声称要炼铁。他还用木头造出巨轮，借河水之力吹风，炉火冲天，日夜不息。借河水吹风，他不种地，改行做工匠了。治水平粮价，种红薯，如今又造出吃火的巨炉。陈知州，你脑子里到底装了多少东西？朕对你越来越好奇了。大人，不用铁锤一点点敲打，铁水一倒，一次就造出几百把一模一样的锄头，这速度太吓人了。铁有了，该去收拾那帮卖高价废铁的奸商了。装车，去集市。荒地那么多，你们不买铁锄头拿手挖吗？一口价2两银子一把，少一文不卖。2两银子，你们怎么不去抢？这种杂质都没除干净的废铁，也敢卖2两？陈大人，您这是干什么？卸车。官府造铁，锄头、铁犁敞开供应，一把只要10文钱，拿粮食也能换。瓜州的铁器行规矩被活魔王彻底掀翻了。农具卖出1000把，过路费收了800两。农具收入10万两，你家锄头金子打的，这账错的离谱！你脑子进水了？瞎了，柱子看不见。晚上油灯太暗，下官熬了半个日夜，眼睛看东西全带重影。油灯光线太弱，基础照明跟不上，晚上什么活也干不了。大壮，带人去卧牛山找一种吸铁的黑石头，叫磁石。找这些干啥？再去河滩挖纯净的白沙子。油灯太暗，老子要带你们进入电器时代。大人，卧牛山挖来的磁石，还有河滩筛出的白沙，磁力够了。这石英砂杂质太多，用水洗，洗够10遍，洗不出纯白，你们就别吃饭。大人，这白沙化浆太脆，根本吹不成形啊！火候不够，沙子没提纯，里面全是灰，能不脆吗？再去洗沙。大人，您流血了！我要的是透明无瑕，连个人影都照不透，拿什么透光？佳美，提温，把沙子里的杂质给我烧成灰，重做。成型，这个留下，其余的照着这个标准，吹出100个备用。不够，穿过下一个孔，继续拉，还要拉，直到细如发丝，中间断了，就从头再来。大壮，摇动手柄，用力。炸了！铁的熔点太低，一遇热就化，必须换材料。金属不行，就用碳。大壮，就位！大人，摇多快？使出你吃奶的力气，给我狂摇！太阳！大人造出了一颗太阳！有了光，
瓜州的黑夜就是老子说了算。崩直，若是漏电伤了人，我先拿你祭天。大人放心，非常结实，绝对掉不下来。陈大人真是异想天开，这么小的琉璃球连灯油都没有，拿什么照明？大人，天黑透了，这要是不亮，您刚立下的威信可就毁了。哼，老赵啊，你还是不懂老爷我。荷华，通电！这是什么妖术？老天爷，夜里出太阳了！神迹，这是活菩萨降下的神迹。从今天起，瓜州没有黑夜。有了光，夜里也能做买卖。瓜州这地方遍地是金子。大人，您在炸什么污秽之物？茅房炸了吗？这颜色，这味道，陈大人莫不是把粪坑里的石头捞出来炸了？大人，您就是再省钱，也不能吃发馊的烂泥呀！张嘴，吃。下官就算饿死，也绝不吃排泄物。废话真多，给我嚼。外酥里嫩，香，这汁水绝了！大人，再给一块。这叫臭豆腐，闻着臭，吃着香，10文钱一份，排队。真香，太好吃了，给我来5份。大人，卧牛山上的野果，酸掉大牙，这东西野猪都不吃，您让人摘回来干嘛？哼，暴殄天物。生火，下锅，倒白糖。张嘴，嚼，脆，甜。大人，这比京城的蜜饯好吃100倍。陈大人，这叫什么？简直是个聚宝盆。糖葫芦，想赚钱？我出高价全包了，用碎冰镇住，800里加急送往京城。全天下的达官贵人绝对抢破头。陛下，这是瓜州送来的，陈知州用此物日进斗金。他还大肆招募青壮，组建商队护卫。如今瓜州高墙深院，已如铁桶一般。巨炉炼铁，琉璃铺路，现在连山上的酸果他也能拿来变现。要那么多钱，要那么多铁器和人马，想干什么？打造独立王国吗？传旨，备马，换便装。朕要亲自去瓜州会见国言。